再来看日本的自卫队水陆机动团，昨伫鹿儿岛的附近东海的德之岛来进行演习哦。这演习是显示讲，日本目前是正烦恼讲中国会对德之岛来发动攻击。中国的国防部针对这届日本的演习，并无表示意见。日本自卫队水陆机动团队员驶2车突击车，为停靠伫近海的2只运输舰艇出击，冲上位伫西南部的德之岛海堡。其他部队是坐像年船以军用的气垫船，将重型装备运到海上。即摆进行模拟攻击任務，是要将入侵者趕出當局，翻落較會受到中國攻擊的領土。これは我が国に対する武力攻撃等の緊急事態が起きたときに、その場面をとって、統合運用の能力の維持向上を図ると、それを目的にしてます。隨着日本甲中國、俄羅斯甲北韓的緊張局勢加重，日本自衛隊實施為21天的全國性演習，以東海離島德之島的任務結束這擺演習，同時為地面、海上甲空中保衛國土、加核電廠等基礎設施的能力。そして、航空機の機動分散運用、さらには負傷者の治療構想、そうした訓練をここに置いて。德之島是亞美群島的島嶼之一，面積大約247平方公里，海岸線長大約80公里，甲日本西南島連上向台灣延伸的真濟海堡真無共。德之島的海堡無阻礙軍事行動的所惡大，互看做是較會遭到中國攻擊的日本領土之一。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去年12月公布日本自二戰以來上大規模的軍事建設計劃。要求國防預算在5年來會翻倍，未來幾年軍演範圍甲速度可能會增加。公司新聞因為編譯。